海浪黄色警报，福建近岸海域将出现3到3.8米的大浪。国家海洋预报台今天8时发布海浪黄色警报，受强冷空气的影响，预计11月17号下午到18号上午，东海南部、台湾海峡、南海北部、中部、北部湾将出现3到5米的大浪到巨浪区，福建近岸海域将出现3到3.8米的大浪。该近岸海域海浪预警级别为黄色，上海、浙江、海南东部近岸海域将出现2到3.4米的中浪到大浪。该近岸海域海浪预警级别为蓝色，请在上述海域作业的船只注意安全，沿海各有关单位提前采取防浪避浪措施。